沿着66号公路奔驰而下，便能饱览亚利桑那州马蹄湾的绝美晚霞。马蹄湾土壤因含有大量的铁和锰，因此在阳光照耀下闪烁着金属色的红光，若配火烧云，那真是韵味极佳。切出马蹄形的科罗拉多河是翡翠般的绿，红土和绿河相得益彰，从颜色上来说非常融洽。这个湾够深也够大，俯视科罗拉多河，你可以望见其中船如豆荚。出了湾便是宛如仙境的光影天堂羚羊谷，光是自然光，透过不同深度的红色岩缝中折射入洞，光线时刻变化，一年四季甚至每天不同时间不同角度，光彩光线色彩那也是迥然不同，令人叹为观止，置身其中真似进入五彩缤纷的魔幻世界，令人终身难忘。印第安人说，美吗？美，那就对了，拿命换的。这里是北美印第安人最大的部落纳瓦霍人的属地，这里是过去羚羊的栖生地，因峡谷常有野羚羊出没而得名。峡谷尽头是庄严肃穆的纪念碑谷，都在诉说着这片土地上曾经的辉煌与沧桑，也见证了遍体鳞伤和兴盛与消亡。大西洋寒流时常呼啸而过，但巨人柱如忠诚的士兵依然挺立在平原荒野之上，泰迪熊团扇在岩石土堆之间昂首挺胸，放眼望去，成群的虚空藏在悬崖峭壁郁郁葱葱，山石乱崖之上还藏有曲刺妖艳这一极美龙舌兰。有这样一种植物，从这里出发，穿过了科罗拉多平原，穿越了辽阔的太平洋，经历了险阻，来到了我们的面前。它就是大龙冠。这长满狂刺的外表，生来就注定为这荒野而生。从桀骜不驯到循规蹈矩，被园艺化广泛种植在植物圈中。这个异样的家伙竟然是金狐鼠的成员，与其传统印象里的金狐鼠不同，大龙冠似乎更加适应当今的环境。除了在亚利桑那州广泛分布之外，还出现在了加利福尼亚州和内华达州的莫哈维沙漠地区，也有部分生长于南加州的索洛兰沙漠地区和墨西哥索洛拉北部，在美洲大陆上续写着金狐鼠的传说，可见其物种的强势性。它们多生长于岩石、山坡、峡谷的沙砾地区，亦生长在火山岩和钙质土壤之上，偶尔生长于谷底粘土之中，无处不在。它仅限生长于沙漠最干旱、最干旱的地区，别人弃之以鼻的地方，则是他们赖以生存的家园。在那里，常年降雨不到130毫米。大龙冠在小的时候是单头，随着年龄增长，逐渐从底部开始分头，形成大群生，有时则多达50头，大多数在10到20头，每一头可达0.6米高。你原来的球，终将都变成柱。群生，它的冠幅可达1.2米之宽。有时，大龙冠和一个名为银衣的仙球生长在一起。而在另一些地方，大龙冠则和鹿角柱属的一些亚种共享一片土地。大龙冠时常与低矮灌木丛生在一起，所以颜色相近时不太容易被发现。在国家公园南部，群居以5到10头群生猪为主，并且由于周围的灌木丛的隐蔽，通常只住高度在膝盖左右才能被足够的阳光照射。少数生长在空旷的植株周围，可能看到的是已经死掉的灌丛残枝，原来是温度太高没有隐蔽导致，看起来相当的壮观。大龙冠的刺又浓又密，交叉生长，包围了整个球体，相当的有安全感。每个刺有7到15根刺，这些硬刺有明显的横纹，这也是被某些商家和爱好者包装称其为水牛角纹。其实这是很多强刺仙球都有的，刺通常为黄色、银灰色和红色，顶端的刺还覆盖一种薄而浓密的绒毛，以至于它还有另一个名字叫棉花顶。但是这些绒毛在几年之后就会脱落，大龙冠每年从晚春到初夏开花，花从球体的顶部盛开，花朵是明黄色，但由于它那浓密粗壮的刺挡住了球体，所以限制了花朵的开放，导致花朵在顶部未能完全展开。这也许就是大龙冠的祖先为了保护自己不被太阳灼伤，不被野兽吃掉，牺牲了部分开花授粉的能力。就算你在野外观察到正值花期的大龙冠的机会也并不多，大龙冠的花直径可达5厘米，花期则是夏季的高温时节，如果在隐蔽的产地环境下，这里的温度通常能高达49度，而地面温度高达52度，这时它才会有开花的可能性。这也是在园艺过程中很难见到大龙冠开花的原因，因为不够热，所以它的种群扩散则以无性繁殖为主，抱侧芽的形式展开。大龙冠在英语地区有个俗称叫棉顶仙长，它的花苞外表看起来有棉花状的质感，它的刺有些让我害怕。在我眼中，强刺球唯一的优点就是即使没有花也很漂亮，我认为它们的花只会破坏整体的美感，一朵无法穿透密密麻麻的刺微微开放的花是不会引起太多爱好者的共鸣的。事实上，我对这些强刺仙球可以结出果实感到惊讶，
因为我不相信大黄蜂或者是蜜蜂能找到花朵的路线并完成授粉工作。最后我想说，重新关注这些即使没有花朵也很美丽的仙人球吧。我把花看作是对植物细心照料的回报与感谢，就如同种子开始播种时，如果它长出小苗，则是证明自己繁殖技术正确一样。强刺球的花虽美，却被刺包围，一年大部分时间只能看到刺。也许观察每一颗强刺球刺色的多样性，则是以养这种仙人球的乐趣所在的。大龙冠用强刺捍卫它的尊严，用鲜红色的刺色渲染它的志向。相交之下，周围伴生植物则凶险逊色，这也是为什么这种植物才会被命名为龙的原因吧。好了，感谢大家，那我们下期见。